最好不相见，如此便可不相恋；最好不相知，如此便可不相思。曾虑多情损半情，入山又恐别倾城。世间安得双全法，不负如来不负卿。一个人需要隐藏多少秘密，才能巧妙地度过一生？好多年了，你一直在我的伤口中游居，我放下过天地，却从未放下过你。我生命中的千山万水，任你一一告别，住进布达拉宫。我是雪域最大的王，流浪在拉萨街头。我是世间最美的情郎，但曾相见便相知，相见何如不见时？安得与君相决绝，免教生死作相思。笑那浮华落尽，月色如洗；笑那悄然而逝，飞花万盏。一个人需要隐藏多少秘密，才能巧妙地度过一生？这佛光闪闪的高原，三步两步便是天堂，却仍有那么多人因心事过重而走不动。见悟也好，顿悟也罢，世间事除了生死，哪一件事不是闲事？我独坐须弥沙殿，将万里浮云一眼看开，谁是那轻轻颤动的百合，在你的轻轨下亘古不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